相遇，像是偶然，也像天意。仿佛爱上一同游戏，仿佛爱上结尾知己。春去秋来，时光飞逝。你在唱些什么呀？新郎新娘笑嘻嘻，新郎新娘亲骨肉，一对亲骨肉。哎呦，阿妈，我饿死了。走吧，去吃饭去。有没有看见你姐姐和本主持人呢？哦，他们两个呀，散步去了。这两个人一定是谈得快活，八成把吃饭的时间忘了。阿爹阿妈，咱们自己先吃吧。试试看壁虎功。慢着！哎呦，没事没事。没关系，算了，本主持人，再等一等吧，说不定道娃已经带着人在路上了。来，再试试看我的背，用你脚踩在我肩膀上面，我看两个已经够高的，你爬上去之后马上爬出去，知道吗？来，脚先上来。
哎呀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还顾得了写纸张吗？来，灿儿，来，站好，好，起来，起来，好，看到没有？来，看到没？抓草，抓草，抓不到。那你不要晃，你不要晃，不要晃，来，快点，不要晃。哎呦，哎，怎么了？你怎么样？没事儿。啊，算了，不要再试了。我们白泽挖的陷阱啊，连山猫也跑不出去。哎，奇怪，一整个上午有了吗？但我跑去哪里呢？等我！哎，算了，不要想他了，想他也没有用啊。哎，现在等他的时候，我叫你唱调子。叫我？是啊，我叫你唱幼歌。幼歌？我们白泽少女在出嫁的前一天，家里都要举行火坛对歌，邀请远近春在的男男女女都来参加对唱。如果是哪个小伙子看中了哪位姑娘的话，就要先唱起幼歌，逗惹出这位姑娘的歌瘾，然后才开始正式进行对唱的。人呢？我不叫你喊人来救我们吗？姐，你接着。哎，你在搞什么？哎，人人呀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全村的人都不见了，我一个人影也喊不出来了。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到底怎么回事嘛？十来里有饼，有菜，还有水果，还有一床被子，夜里可别着。怎么会呢？全村人都跑到哪里去了呢？哦，也有可能啊。我都忘了，也不知道今天是几月几日了。咦，哎，说不定到祭山神的日子了，大概大家聚集到苍山脚下去了。啊。哦，等我。
没有人没有关系，你找把梯子或个麻绳给我，等我。哎，人呢？等我，等我。梯子麻绳，听到没有？听到回答我。哎，怎么又不见了？我怎么交代他了？哎，算算了，来吃吧。等我，梯子在你们家后院里。梯子？我好不容易才给你推，还给你踢呢，门儿啊！喜的日子了，盼着盼着，总算把好事给盼成了。对呀，对呀，我简直是等不及呢。你这花做的根茎，你戴上就更像一位美丽的新娘了。少妃，快试试吧。好看极了，不信你就去问问你未来的新郎吧。听说你是嘴媒人大功臣呢，你是怎么办的？快告诉我们啊！这个嘛，快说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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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说说，快说呀！刀疤，你到底用了什么高明的法子？快说！我当时想啊，我只要再加把劲儿，用力一冲，就到达终点了。我为什么不冲呢？这个小娃子嘛，恭喜恭喜！新郎新娘，恭喜你们！我听说你们的好事后，
特意赶来向你们祝福的。谢谢。借着向你们道喜的这个机会，我正式来向你赔罪。本主神，我承认我不如你呀。你是说这两个月以来什么灾难都没有发生的事吗？是啊，我这回可真服了你了。我不得不相信你的法力的确高出我许多。哎，本主神，我不知道你愿不愿意传授给我，我可不可以拜你做我的师父呢？哎，范公，我没有法力，我也不是本主神，你帮我想错了。你们都把我看错了，我只是个普通人，真的，再平凡也不过。只不过呢，我比你们更理性罢了。我是依着自然界真实的现象，有凭有据去分析、去研究，然后呢，再归纳出一个总结。再不，我并不排斥你这角色。这个社会有时候的确很需要你这种心理医生的。毕竟你在宗教信仰上颇有激励人心的作用。如果可以再多吸收一些科学的原理，培养一些理性的精神，对你将来的影响力会更有帮助、更积极呢。我在想，如果我们合作的话，把各自的优点发挥出来，不是可以帮助更多的白族人吗？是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不嫌弃。阿庆，我们白族人啊，拿字和清字同音都练气，结婚时考拿交都要练谐音，七七二二七，图个吉祥。我去，哇，你这个小丸子，三天之后才行婚礼呢，现在你考什么气交啊？我等不及了。三天之后再烧一次就是了，谁叫你们是新郎新娘装的？我操！去！大王，你再皮！我去！是啊，天白少爷，哎，大礼到了，要不要进去问一问？好吧，走吧。请问一下哈，
请问一下，这位先生，有个叫夏磊的汉人，不知道您认不认识？是不是就住在这附近？哦，你是说本主帅？哦，你也认得本主帅？三哥，是谁要找本主神啊？哦，不知道是本主神的什么人？我是说夏磊哎。哦，夏磊就是本主神，本主神就是夏磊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夏磊就是本主神啊。我知道他住在哪儿。我也知道，我带你们去啊。啊，本主神家离这不远。对对对，我带你去也行了。好，你们是本主神的亲人吗？嗯。本主神知道有亲人来找他，一定好高兴啊。你们是不是得到好消息啊？好消息？对啊，你们一来就更热闹。我们本主神准备狂欢三天三夜了。对对，走走走。走走，哎哎，这位先生，请您等一下。夏磊竟然变成神了，这太离奇，太不可思议了。我想，你们先回到城头的洱海客栈去避一避。我先跟他们去探探究竟怎么回事，免得我们的出现把做神仙的他给吓到了。也好，听白少爷，你放心吧，我们会照顾好小姐的。是啊，那我走了。小姐，你进去等着不是也一样吗？进去吧。小姐，小姐，这陀螺你一路背着，一路看着，一路念叨着，总算带到大理来了。我不知道你干什么这样练着陀螺，可是我想，大概跟磊少爷有关系吧。但愿他能了解你这份心意呀。不瞒你说，我现在心跳得好快，我自己都听到我的心跳声了。两年多没见，现在就快要见面，我好紧张啊！我紧张的一直要冒冷汗，我连呼吸都快要停止了呢。进屋歇着吧，喝杯热茶，好歹用热水洗个脸啊。不要不要，翠娘，我一定要站在这门口等，我一分一秒都不能再错过，我一定要站在这等，走了好几千里的路，我现在就等这一刻了。给你擦擦脸吧。调皮了，怎么办呢？哎，你不谢我，反倒教训我了。哎，我这北方老孩子怕烤辣椒嘞。刀娃，今天烤完之后，是不是正式婚礼的时候就可以不烤了？哎去！才怪呢！你要有心理准备啊，今天只是预习，到正式婚礼那天，哇，全村寨的小娃都来了，对不对啊？对呀、啊。晚上洞房的时候，最好把你们的窗户门紧些，一点缝都不要留，否则呀，小心打不完的喷嚏。好，有什么法宝整我的，今天尽管使出来，别让我在结婚那天当场发呆，手足无措啊！就不好，就自家本主神在里边麻烦了，请，请，请吧。有人来找你啊。谁？
天白，天白，真的是你，你到大理来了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。傻子，你没看错，是我，楚天白啊！我一路千里迢迢从北京赶来找你，总算把你给找到了。哎，兄弟，你这身打扮可真新鲜了。我一路问进大理城，似乎每个人都知道什么，本主神的。天白，真的是你。你怎么这么傻呢？不在北京陪孟凡，跑大爷找我干什么呢？干爹好吗？干娘呢？康伯伯、康伯母都很好，北京每个人都很好。孟华跟天兰都快要小宝宝了，全家人高兴得不得了呢。那你呢？你呢？我怎么样？你有没有小宝宝？我下来，我们一定要在这种情况下画旧和细数别后种种嘛。来，部下们，快给客人倒茶呢。来，坐坐坐坐。来吧，来这坐。坐。坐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总算我们下里家里也有人赶到了。哎，你是不是该给我们介绍一下呢？啊？是是是，我都忘了给你们介绍了，我太高兴也太兴奋了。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是我的好兄弟楚天白，我们像大花这么大的时候就已经在一起了。哦，原来是小舅子啊。阿爹，这不叫小舅子。哦，那就是小叔子喽。大家好啊。好好好。大家好。好极了。你走了几里路啊？我走了好几千里路呢。赶了几千里路来参加你兄弟的婚礼啊。你真是个好兄弟啊。现在你就是哪家的主持人了。婚礼下来是你吗？是你的婚礼吗？是啊。天白，你打来太巧了，三天之后就是我结婚的日子，我总算碰到命运给我安排的女孩子。赛薇，你过来一下。来了。见过天白哥。我是赛薇，欢迎你来大理，谢谢你赶这么远的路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这是我女儿，你看咱们白族的新娘能配得上你们汉族的新郎吗？啊！婚礼，新娘，新郎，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，原来你不止在这里当了神，连神仙娘娘都有了。天白，天白。天白，你怎么了？咱们兄弟好久没见面，应该坐下来好好谈谈。何大姊妹，咱们上了几天几夜了。天白，你怎么不说一句话就走了呢？你打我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要结婚吗？我不懂啊。天白，你怎么了？这么大晚跑来找我，绝对不是为了找我打架的。天白，你跟孟凡什么时候成亲的？是去年还前年呢？天白，难道你跟孟凡没有结婚？不可能了，两年了，我离开两年了，足够你们结婚，足够你们生儿育女的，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天白，
起来！不要打了，不要打了嘛！你们为什么要打架？本主成，你怎么可以打我姐夫？你怎么可以打本主成？你起来，让开！打我！起来！我当着吴奇伟的本主成，你让开！跪下！我打你这个莫名其妙的姐夫！你小鬼，让开！你让开！你小鬼，你起来！你们可以打本主神啊你！原来你没有成绩，你跟孟凡始终没有成绩，你来找我是为了孟凡，他怎么了？他怎么了？你告诉我，你告诉我，孟凡怎么了？他怎么了？你不配来问他，你不配。你这个坏蛋小叔子，你要敢打下来，我就跟你拼了！你要干什么？你是夏磊的兄弟，我们全体视你如上宾，你怎么话没说几句你就动手打人？我不管你们汉族的规矩怎么样，我们白族女人每个人都会为丈夫拼命的，你要是再动手打人，我们就不客气了。我明白了，我终于确定了，你已经是白族女人的丈夫，你的身边果真有别的女人了。什么话都不要说了，我走了。天白，天白，你怎么不跟他对打？你是本主神呀，你就让他打呀！夏磊，我们走吧。看来你兄弟不喜欢白族人。夏伟，你们不要跟着我，我必须跟他谈清楚。我是有很多话没有说清楚，但是你还有兴趣听吗？你身边已经有了个为你拼命的女人，你心里头还有站着望不埋葬的钢孟凡吗？孟凡为什么还站在望不埋葬？你怎么允许他站在望不埋葬？当初我找的时候，是谁告诉我说孟凡是他的责任了？是谁对我说会保护孟凡，会保障他这一生风平浪静的？是谁对我说孟凡的悲喜爱恨是他的事，跟我无关呢？是谁？是谁？天白，你今天怎么敢听你调药袍大爷跟我说孟凡还在那望夫崖上吗？这两年你在做什么？难道对我的承诺全都是空话吗？对，我是承诺过孟凡的事都是我的事，我是说过我会保护他、爱护他，让他远离一切的伤害和痛苦。是该死的你，该下地狱的你，你已经变成孟凡所有的伤害、所有的痛苦、所有的思想、所有的一切的一切。我斗不垮他心中的那个你啊，我毁不掉他心中的那个你啊。我恨死你，我真的恨死你！你一直站在我跟孟凡之间，在北京时是如此，走了之后。情绪变得更加严重，孟凡眼里心里只有你，魂里梦里也只有你。你的快死掉，鬼脸子叫着你的名字呢。你说什么？在这个样子，你可不觉得北京每个人都很好吗？天白，你可真的每个人都好，我爸都不会跑到大理来找你。难道你不知道我家里有年迈的爹娘吗？你到底什么意思？孟凡怎么？孟凡怎么了？哎呀！我已经说过了，孟凡还站在望夫崖上等着你回去呢。
你现在只需要告诉我，你要不要喂他回去？你到底在鬼扯什么？两年了，他还在那忘不来上。你讲话可不可以实际一点呢？你到底到大理来干什么？孟宝有没有生病？你为什么肯娶她呢？好，讲一点实际的。这两年多来，我已经使出了浑身解数，和你这个阴魂不散的下来斗法。我几乎娶了孟凡，可是到最后，我还是输了。孟凡在经历生病、衰弱、精神恍惚各种阶段以后，答应嫁给我，却在试嫁衣的时候又临阵脱逃。下来，我终于认清了一个事实：每个人都有属于他自己的梦，你是他的梦，我永远永远也赶不走这么一个梦。我再也不和你抢了，我已经下定决心成全你跟他。所以我来找你，为的是要请你回北京去，回北京去面对一个自始至终一直在等着你的康孟凡。回北京去？是啊，我走了几千里路，为的就是特地来告诉你一个铁的事实：孟凡还在一心一意地等着你，他还在一心一意地爱着你。现在，你说，你是要大理的赛威，还是北京的孟凡？给我一句话。如果你要赛威，我二话不说，掉头就走；如果你要孟凡，你也二话不说，掉头跟我走。孟凡还在等我，一心一意的等我。我已经把他交给你了，他是你的事，再也不是我的事了。就因为他是你的事，我才有赛威的。你怎么可以逼我在这种情况下做选择呢？这对赛威来说太残忍了。夏雷，你如果不愿意对赛威残忍，就是决心对孟凡残忍了，是不是？你不要孟凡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当初我千方百计要他的时候，是你不许我要他的。等我定下心来另辟新局的时候，你要我回到那是非之地去。我不回去，我绝对不回去。我再也不能够让我自己掉进那个不能爱不能恨的情况中去。我已经挣脱了那个牢笼，我好不容易才解脱的。你不可以这样煽动我，这样诱惑我。三天之后我就要结婚了。怎么说，是要定了三天后的婚姻了？你真的变心？你再也不是当初的夏雷了。来了来了来了，天白少爷来了。天白，你看到他了吗？你见到他本人了吗？天白，天白，你到底见到他了没有吗？天白，见到了。那他怎么样？他好不好？他很好，好的不能再好。怎么了？你真的见到他了吗？孟凡，你跟我说过，你能接受。你答应过我，你会死心。你说吧，不管发生了什么事。我告诉你，夏磊变，他不再是你日夜细念的那个夏磊了。他在这里成了声名大噪的本主神，成了众人膜拜的偶像。
过得如鱼得水，神仙般逍遥的生活。他们身边果真有别的心上人，还是个白族公主。婚礼在三天后举行。莫凡，你早有心理准备，你也答应过我，你会坚强的，对不对？对的，我可以接受，我会平静的、坚强的接受，我可以死心，我会回北京的。莫凡，莫凡。心理准备，你也答应过我，你会坚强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我可以接受，我会平静的、坚强的接受，我可以死心，我会回北京的。莫凡，莫凡。孟凡，你醒醒啊！孟凡，你怎么了？你醒醒啊！孟凡，你醒醒啊！醒醒啊！孟凡，天白少爷，你怎么说的这么直率呢？现在怎么是好？康中，快请医生去啊！问问客栈里哪有医生啊？孟凡，小姐，快去啊！去啊！小姐，孟凡，孟凡，你醒醒啊！孟凡，孟凡，孟凡，你醒醒啊！孟凡，你怎么了？你让开！孟少爷。莫凡，怎么可能是你的？太不可思议了！甚至天白，竟然是莫凡，太不可思议了！三生海神、烈日、莫神、班主神，统统存在，也不可能对我下脸这么好的。莫凡，难道藏在我内心里的呼唤，你都听见吗？你都听见了吗？雷少爷，小姐都晕过去了，你要赶快给她请个大夫。康冲，这难道全世界都到大理来了吗？你也配啊！我们四个人为你翻山越岭已经冤枉极了，你还妄想全世界都为你奔波啊？天白，你们先不要吵了。小姐，小姐，翠妞，康冲。他闪过去，跟妙月独自的大门去，快，快去！是。你没有说莫凡来了，你怎么可以不告诉我，莫凡真的到大理来了？你一个字都不提，你太过分了。你已经是白族人的女婿了，我还能告诉你什么呢？你说你要定了三天后的婚姻，我还能告诉你什么呢？你。放下孟凡，滚回你的新娘身边去。孟凡为了你扯掉喜帕，为了你天天站在万夫海上左等右等，为了你生病，为了你自始至终不肯结婚，最后还为你千山万水赶到大理来，你用什么来回报他？用你的白族新娘吗？放下孟凡。你不配碰他，你不配！莫凡，你醒来，你醒来，我求求你醒过来！我怎么能没有想到你会亲自来找我？怎么会有这么大的决心呢？千里迢迢奔向我，你将一心一意的对我，怎让我惭愧？让我心如刀绞，孟凡，两年了，
真的以为今生今世再也不能够见面了。你却这样的风尘仆仆来找我，可怜的你，一生未曾离开过北京，你怎么可以忍受着一路颠簸之苦呢？我怎么为你心痛而死？真的，会为你心痛而死。Shut up.